你有没有想过，有一天你会住在 Pavilion Bukit Jalil City 这里，一觉醒来，那公园就在窗外，大型的商场就在你的门口，咖啡店、电影院、餐厅、书店全部走路就到。那这一带呢，它还提供这一个 free shuttle service 的免费巴士，直接就送你到最近的这个 Awang Besar LRT 站。那这个巴士呢，它是有固定的时间表的，往返 LRT 与商场都很方便。那住在这里的话呢，生活就是这么的轻松了。大家好，我是 Joyce， 今天要带你开箱的这个项目是位于吉隆坡南部的 Bukit Jalil 最让人期待的公寓之一。Park Green Pavilion。那最近这个项目在本地和外国买家中都特别的火，热度超高的。马上跟着我的镜头进去里面看 ，Let's go！ 我们现在已经走进 Pavilion 商场了。那看到我身后就是 TGV 电影院了。那向前走，通过这一条高架走廊天桥呢，就能看到 Park Green Pavilion 正在施工的这一块工地了。那这项目它特别的地方呢，就是它是位于 Bukit Jalil City 这一片核心区域的，而且公寓会直接连接一条专属天桥，未来会直通连接进来 Pavilion Bukit Jalil 这一个商场的。那我们现在走出去看一下，我们的工地就在这里了。那这个就是我说的高架天桥，这个是已经建好的。那我们再看啊，这个是早期的这个项目的 Part 2， 所以我们可以看到 Part 2它已经有一条连接天桥直通进来。那我们的项目呢，就在这里了。所以未来这里也会做一个天桥直接连接进来这一个商场，是不是多么的方便呢？所以说等 Park Green Pavilion 建好之后呢，就会从这里直接打通和公寓和商场直接的连接起来啊。那出门走几步路就能到这一个电影院看电影、看半夜场、吃饭、逛街、娱乐、买日用品，完全不用顶着这个大太阳，也不用过马路，生活就非常的方便了。今天必须带你全方位的了解 Park Green Pavilion， 看看这个项目到底值不值得买。去展厅看项目之前，先带大家逛一逛这个商场啊。那现在圣诞节就要来临了，那可以看到到处都是这个圣诞的装饰啊，非常适合打卡了。Pavilion Bukit Jalil Mall 它一共有180万平方尺那么大，那总共有5层楼，这里呢就汇集超过600个品牌，那就包括了本地的热门店铺，还有首次进入马来西亚的国际品牌。那有来过这里 shopping 的人都知道，这里不只是给你 shopping 的快乐，还有丰富的体验空间。shopping tour 正式开始了，还是一样同一层。那话说我们的TGV Cinema 这里走进来之后呢，看完电影，如果你有时间，还可以跟朋友一起来唱一个卡拉 OK， 然后唱完 K 之后饿了，可以过来吃一个海底捞，或者如果你是喜欢吃中餐的话呢，也可以选择莆田，或者对面这里还有一家竹面馆。当然这里还有其他各式各样不同口味的餐饮店，就等你来自己去探索了。那刚才有提到，除了 shopping 之外，还有这个丰富的体验空间。那后面这里就有一个体验空间 ，bump bouldering， 给你体验一下抱石攀岩的感觉啦。谁有玩过这一种抱石攀岩的？这个要很好的体力哦，可以训练体力。那除了这个 bump bouldering 之外呢，室内的游乐场还有这个 Little Pirates Playland， 是给孩子们释放想象力、尽情玩乐的海盗主题乐园，以及这个 Blue Eye Snow Park， 它就提供真正的冰雪娱乐体验。Center Court
那 Center Court 是整个商场的主要核心焦点啊。那这里呢就时常会举办这一个产品发布会，然后呢时装秀，然后还有什么这个庆典节目的话呢，都会在这里做的哈。那现在就要接近这个圣诞节了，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整个都是圣诞的装饰，特别的漂亮，也特别适合来打卡了。一间如此大型、如此重要的商场，当然少不了他们自己的 Exhibition Center。它就在这个5楼的 Pink Zone， 那这里呢就经常举办这个各类的展览，人气越旺，人流越多，那周边的生活氛围就会越来越热闹，同时也能带动这个区域的经济发展，自然让房价和投资价值就一起水涨船高了。那底楼1楼这里啊，全部都是餐饮店，所以呢，如果你们来这里 shopping 的话呢，想找这个餐饮的话，可以下来这个1楼这一边看一看的哈。那什么都有了，怎么能够少了这个超市呢？那我们走上前一点呢，就有这一个马来西亚第一家国际高端超市的 Food Merchant， 那它呢就汇集了250多个国际品牌，走进去呢就能体验世界各地文化与地道的美食。那从东南亚海洋风情到欧洲葡萄园，应有尽有。马来西亚真是一个神奇的国家。这一个 Food Republic 在这一个Pavilion KL 底楼也是有一个 Food Republic。那这里呢就有各式各样不同的美食小档口，有南洋风味的餐饮，有这个日本餐、韩国餐、西餐，有这个选择困难症的人呢，我觉得进来这边会不会很难选择呢？那我们来到这个1楼的 Orange Zone 最边的这一边呢就是这个超市了，看到吗？就是这个的 Food Merchant。那超市就在你的楼下，是不是给生活带来更多的方便呢？午餐时间，看看吃些什么。我是在这个超市里面吃哈，椰浆饭，这种是传统的椰浆饭，配一个 Ice Lemon Tea。OK， 看完商场，吃完午餐，我们来看看一下这个地理位置哈。那我们刚刚的视频都看到了，走路下来就是商场了。那地点的话呢，它已经是 Bukit Jalil 最核心的黄金地段。那众所周知，这里的交通和周边的配套都非常的齐全的哈。那这里靠近多条的主要高速公路，如这个 Bukit Jalil Highway、Max、Kesas、Sungai Besi Highway 到这个 KL Seremban Expressway 都在这里附近。那开车去哪里都很方便。地铁的话呢，这里总共有4个 LRT 站，而 Pavilion 这里呢就有免费这个载送服务，送你到这个 LRT 站哦。教育方面，从950米的黎明华小到3公里的慈济国际学校，3.2公里的这个 IMU， 再到4.7公里的 APU， 孩子从小学到大学都能在附近解决。医疗资源方面也很充足 ，IMU Healthcare 和 Columbia Asia Bukit Jalil 都在3.5公里以内，而且还有一个重点就是新发展的 KL Wellness City， 距离这里大约只有3公里，那开车5到7分钟就到的。那它是马来西亚最新的这个健康医疗大城，以后会有这个专科中心、康复中心、健康管理中心，那是 Bukit Jalil 最重要的医疗枢纽。这里什么都有了，再加上这个休闲公园就更加完美了。那 Bukit Jalil Recreational Park 占地约60英亩，是吉隆坡南部最大的公园，跑步道、野餐区还有运动设施都很齐全。所以说这个区域规划完善，配套齐全，非常适合家庭居住。接下来过去 showroom 看一看 ，Let's go！那我旁边这一个呢，就是整个 Bukit Jalil City 的沙盘展示。那 Bukit Jalil City 是一个大约60英亩的综合发展项目。那它周边呢就有这一个住宅、商店、店铺、shopping mall， 还有这一个酒店哈。那无人不知的这个 Pavilion Bukit Jalil 就在这里了。
那它是 Pavilion 品牌的第2家大型商场，概念延续自这一个 Bukit Bintang 的 Pavilion KL 它是在2021年12月3日正式开幕的哈。那 Park Green 是这个 Bukit Jalil City 最后的压轴之作，就在这一个位置了。那它是属于永久地契 freehold 的项目，主打宽敞的 semi-D 户型，那面积呢是从这个1201平方尺至1905平方尺，每个单位都会有至少2个停车位的哈。那单位提供部分装修搬进来就更加方便入住了。项目的单位是由2栋47层楼高的这个住宅大楼组成的哈，那就分为Tower A 和 Tower B， 那它里面总共只有453间单位，所以呢隐私性就非常的高，住起来呢也非常的舒服安心。2座楼都各自有这个4部的高速电梯，那上下楼呢就比较快速和方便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条高架走廊是从 Pavilion Shopping Mall 直接连通到对面的这个大道的哈。那这里就是80 Acres 的大公园，那这一条高架走廊是已经建设好了的。另外，它已经有一条走廊是直接连通到这个的 Park 2的。那将来我们的这个项目好了之后呢，它也会建设一条走廊直接连接进来。那这里的住户呢就可以直接走进去这个 Pavilion Shopping Mall。从这里我们一进门就可以看到这个 TGV Cinema 了。Park Green Pavilion 的单位有几种景观选择的哈，那包括就是面向这个80 Acres 的大公园、高尔夫球场，然后呢，另外就是面向这一个 Pavilion 商圈的哈。那如果你想了解具体的这个单位的位置楼层和这个朝向的话，欢迎联系以上的号码，我们可以帮你详细讲解。设施方面，公寓提供完整的这个设施，共分2层的哈，那就是11楼的设施，包括这个健身房、瑜伽室、无边际泳池、儿童泳池、按摩池、联合办公休息区、烧烤区、游戏室、儿童游乐区，应有尽有，满足全家的需求。那另外，空中设施在47楼有室外瑜伽平台、空中休息厅、空中餐厅和空中景观台，让你一边休息一边俯瞰整个 Bukit Jalil 的美景。Hello， 欢迎来看样板间。那这个是1501平方尺，大概140平米的样板间了。那每一个单位呢，它都会有一个大门玄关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个大门玄关也特别的用心去设计的。这里就设计了一个微斜面的这个处理了，那不止美观，而且有照顾到这个年长者、轮椅使用者，甚至婴儿推车出入都非常方便轻松的。另外，再看这一面呢，有一个凹槽，就可以摆放这一个鞋柜，那就整体上就干净又整齐了。OK， 进来看看，进来客厅。视觉上是不是非常的宽敞？那不是视觉上的宽敞，而是因为大户型只做3个房间的这一个设计，所以呢每个空间你都会看到非常的宽敞，而且这个宽度有16.5尺那么的宽。客厅你可以像它这样子设计，空间感就非常的大，而且很舒服。另外你也可以做自己的设计，比如说这个沙发摆上前一点，然后后面可以做你的 study table， 又或者摆设一些玻璃做你的这一些收藏品、摆设品，就非常漂亮了。另外，这里还有一个空间可以摆设6人餐桌，所以我们可以想象得到这个空间多么的宽敞。那 Park Green 是提供半装修配置的，另外你也可以设计一个岛台在这里，那么在烹饪的时候呢，可以跟家人一起互动。那 Park Green 呢，其实它主要也是很讲究这个干净、整洁、
整齐与卫生的，所以呢，厨房这里呢，它就设计为干厨房和湿厨房了。那我后面这里就是湿厨房了。湿厨房的话，你可以在这里大炒啊，怎么炒都可以。那它有提供的是这个上下橱柜，还有这个抽油烟机和这个炉灶，另外还有洗衣烘干机。那可以说这一个厨房的配置都已经很完整了。那这个户型的这个卧室呢是设计在一侧的，所以我们先进来看这个主人房。那都说是主卧嘛，所以呢可以看到特别的宽敞。那这里摆设了一个 king size 的床之外呢，我们还可以看到啊，其实它这里的空间还那么的宽，可以在这里摆一个梳妆台，另外还有空间放2个台灯在你的床边，而且摆放了这个台灯之外呢，还可以看到还是那么的宽敞。好了，这个方向呢，我们可以看到啊，外面是对着这个80 acres 的 Bukit Jalil Recreational Park， 漂亮吗？这个景观非常的漂亮，它是和这个客厅的景观是一样的。那主卧就有一个独立的卫浴了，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卫浴也是干湿分离的，所以呢，还是一句主打卫生、干净、整洁。你看到的这些配备全部都有了除了这个 mirror 啦。主卧出来，我的左手边就是这个小房了。小房它的这个窗户的景观呢也是一样的，80 acres 的这一个大公园。那我们再过去前面那一边就是中房了。在我们进去中房之前，这里会有一个公用的卫浴，那它也是一样啦，讲究这个卫生整洁嘛，所以呢也是干湿分离的。另外，这里如果你有客人来访的话呢，他可以从这一个门这里进来，所以呢就不需要通过任何的房间。而这个中房，它这里也设计了一个门，可以直接从中房进去这个卫浴的，非常的方便。有小朋友的你可以这样子设计，又或者做一个 double decker 的床，然后再设计他们的 study table。那从中房这里这个门出来就是我们的客厅了。你们觉得这个户型怎么样呢？那示范单位大概就是这样了。那我们这里还有其他的户型，一共有6种。那如果你想获取电子版 brochures 想了解更多的详情，可以直接拨打或 WhatsApp 上面的号码联系我们就可以了。看完这个沙盘和这个示范单位之后，我们来看看户型了。那这里有3房2卫浴和这个4房3卫浴的2种选择的哈。那3房的话呢，从最小的1201平方尺开始。那这款设计的话呢，它的设计感就比较现代，主卧独立在一侧，然后另外2个房间在另一侧隐视度就更高了。接着就是这个1408平方尺，3个房间和客厅的玻璃都朝向同一个方向，那大家共同都享受这一个同样的景观，也有更好的自然采光。接下来就是1485平方尺的这个边间户型 corner unit， 那再来呢就是这个1501平方尺，而最大的3房户型是1627平方尺，那这套就很特别，3个房间和客厅阳台都同向一个景观，而且还有这个弧形的墙面设计。那你喜欢这种设计吗？欢迎留言告诉我哦。至于这个4房3卫浴的话，只有1905平方尺这一款，那是全项目最大的户型，同样是边间的单位corner unit。那这个主卧独立在一侧，与其他3间房是隔着一个客厅的隐视感更强。
那如果你喜欢阳台的话，除了1201平方尺这一款没有阳台外，那它其他的户型都可以考虑的。如果你是偏爱这个带有浴缸的主卧，可以直接选1627平方尺和1905平方尺。那这2款呢，都在主卧配备着这个浴缸的。整体来说啦，这个项目主打的是大户型、方正设计、空间利用率高、低密度、隐私高，非常适合家庭居住，也满足喜欢大空间、追求生活品质的买家。价格方面，那从最低约马币120多万起到马币200多万不等。如果你觉得 Park Green Pavilion 是你想要的生活方式，想选择这个楼层、选方向、了解价格优惠，都可以马上联系我。好的项目不等人，机会来了就要把握。我是 Joyce， 我们下期见，我们吉隆坡见，我们不见不散。